这两只小家伙屁股对着我，看到它们身上的花纹，相信你们已经猜到它们是来自非洲的斑马。斑马的鬃毛很短，体重一般在350千克，体长一般在240厘米。那条纹和人类的指纹一样，没有任何两头完全相同，而且斑纹是保其生存的一个重要保护色。斑马是草食性动物，它有较强的消化系统，可以在很低的营养条件下生存。脾气暴躁，容易受惊，所以至今未被驯服成家畜。有的斑马在紧张时甚至会咬人，既然咬了，它是绝对不会松口的。斑马在非洲还有一个很搞笑的特点，就是傍大款，只要发现大个子就会跑过去跟他们做朋友，因为大个子可以保护他们，所以见得斑马非常的聪明。